手抬不起来，肩膀酸痛又没力，睡觉会觉得越睡越痛，小心可能是旋转肌腱破裂了。首先我们要了解什么是旋转肌腱。旋转肌腱位于肩膀深层的肌肉，从肩胛骨出发连接到我们肱骨的近端，负责帮助我们上背做上举跟旋转的动作，所以称之为旋转肌腱。旋转肌腱会因为意外的肩膀撞击受伤，或是长期间使用上背工作等导致肌腱断裂。常见的症状包括痛，特别是睡觉的时候比醒着更痛，上背上举的时候没有力气，或是肩膀活动度减少等症状。因为会有夜痛，所以大部分的病友都有睡眠不佳的情况。一般来说，大约 5% 40到60岁的成年人会有肩膀疼痛的情况。原因很多，包括肩肌腱的发炎、肌腱钙化、肩膀粘连，或是肌腱旋转肌腱撕裂的，统称为五十肩。旋转肌腱撕裂只是五十肩的其中之一，至于到底是哪一个疾病，还需要仔细的检查才能知道。旋转肌腱的撕裂包括了部分断裂或是全断。部分断裂可以经过一段时间的保守治疗，像是物理治疗、药物治疗，或是症状仍无法缓解，或是旋转肌腱全断者就需要考虑做手术旋转肌腱修复，减少疼痛并恢复肩膀的功能。目前旋转肌腱撕裂都进行微创关节镜肌腱缝合手术，借由大萤幕跟专门的器械将撕裂的旋转肌腱修补完成。相较于传统开放性的手术，手术视野更清晰，可以处理更深的肩膀病灶以及更精致的缝合，还有更小的手术伤口。但是微创关节镜手术困难度却远高于开放手术，医师需要经过更长时间的训练才能执行此项手术。嘉基早在15年前已引进，10年前已全面实施微创关节镜肌腱缝合手术，因为伤口少、破坏少、手术疼痛小、外观疤痕较轻微，所以恢复快，成功几率也高。术后能配合医师的复健策略，通常3到4周就能逐渐恢复活动。如果您或是您的家人、朋友有肩膀疼痛的问题，欢迎来嘉基骨科部询问。